东京牛洞排名第1的苍蝇小馆，这就是日式卤煮啊，日式卤煮没毛病。威斯金香第一日本人吴曼达，现在是早上的8点半，我在东京的筑地海鲜市场。今天来一家在东京牛洞排名第1的苍蝇小馆。几年前开始就说筑地搬走了，现在到底什么样？这家店就在筑地的场外市场，场外市场里边啊就是这样。小店一堆，基本上都是以生鱼为主啊！哇，哎，这个队应该就是吧，就是这家店啊，是那样。然后也可以在这边站着吃。现在8点37，我们看看到底排多长时间。这卖菜大叔的奇怪打扮啊，天儿挺冷的，穿这么一个无袖，但是呢耳朵给罩上了。Much later， 下一个就是我们买了啊，10点25，溜排了得有小2个小时，终于。你过来看一下他那菜单，这个菜单，它菜单就很少啊，就是牛肉饭和内脏饭。还有单点的内脏肉豆腐、烤豆腐，然后别的就是什么酒什么的。でも牛丼2つとホルモンにもつ煮1つとあと肉豆腐で卵2個。半熟か生卵。生的还是半熟的？你要？半熟的。半熟で。これ3300円。1万円。你看一下，这个就是他煮的那个内脏啊，这就是日式卤煮啊。日式卤煮没毛病，哇，这个味儿感觉很浓郁啊！日式卤煮，这个也是他们家的特色啊，肉豆腐。其实上面就是牛冻的那个肉，排了2个小时的牛炖，破魂。东京排名第1的牛肉饭到底怎么样？这牛肉炖的超级软烂，但是就没有牛肉的感觉了，你发现吗？就你要说它是牛肉饭，不如说它是牛肉末饭的那种感觉，肉豆腐。哇，就真的我冻得我手都在哆嗦。日式卤煮里边都有什么呀？有肺，有肠子，还有魔芋，还有肉吧，好像。真的是完全是卤煮啊！妈呀，味增味道特别重的卤煮啊，就是那种感觉，挺好吃的。何年ぐらいですか？75年。すごい。何代目なんですか？じゃあ。社長で3代目です。第3代了。这个内脏和牛炖比看起来要多，看着觉得一碗挺小的，但是吃起来还行。巨咸，但是为了排这么长时间队，鼻涕都出来了。10点37，整2个小时。ごちそうさまでした。これ片付けなくて大丈夫ですか？啊，好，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感觉值吗？2个小时，体验一下，就是说体验一下还是值的。你就说，你别让我说，你就说真话呗，没事无所谓。东京第1，对吧？牛冻2个小时肯定是不值啊。我觉得呀，你得这么想，环球影城人多的时候也得排2个小时一个项目，这排2个小时呢还能吃顿饭，值。这次就是非常辛苦，排2个小时，给大家看看什么是日式卤煮，也希望大家给点个赞支持一下啊！1个小时以内的话，我觉得还是值得排的，味道确实也不错。那大家去看看现在的筑地海鲜市场什么样啊？这块就是场外市场的出口，等于这一条街都是餐厅，然后拐过来。这一块以前是鱼市场，就是所谓的搬走的，确实是搬走了，在这里再也看不到金枪鱼的拍卖什么的，但是外边只剩下了店，
然后这个店呢，其实也都是以生鱼为主吧。你看这个场外市场就是全是吃饭的，没别的。所以你们像我们一样，为了吃个早餐过来一趟溜达溜达也可以，不是为了吃饭的话，就真的不用再来了。这家牛肉饭本来是为了在驻地海鲜市场工作的人给他们提供早餐，那些工作的人已经搬家了。他们家成了网红店，所以真的是不知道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啊！今天接下来我们的计划是银座有一个拉面共和国，我们去那边看一看，然后选一个感觉好吃的面给大家拍一下，测试一下。晚上呢有一家国贸范哥力推的烧肉店，据说是不靠油脂就能让你体验到入口即化的感觉，非常非常值得期待的一家啊！那我们一会儿见，拜拜。